我要去欧洲做42天的独自旅行，一个人在杜拜转机。今天我继续完成冰河列车的后半段，从库尔出发到圣莫里兹，风景绝美。紧接着，我再搭乘伯莲纳景观列车，经过古典优雅的螺旋高架桥。此时此刻，一定要打开窗户，徜徉其中。还有来到独旅的最后一天，我要搭机回台湾了。苏黎世机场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丽雅，现在要赶往库尔车站，继续冰河列车铁道旅行。我到圣莫里兹，然后又继续坐伯莲纳列车到意大利。最后2天的，应该说最后1天的旅程啊，明天就搭飞机了。这个地方叫库尔，也是很精致的欧洲小镇城市了，应该说是城市。这个小都市呢，我从刚刚这样走过来啊，看到好多库克超市，我看接近10家了，大间的、小间的。后面就是车站了。现代库尔主要依靠服务业支撑。库尔车站也是伯莲纳列车起点和冰河列车的中途站哦。第10月台，这班，好，这班到圣莫里兹。进来看，崭新敞亮，没有游客。看看今天能不能一个人坐8个位置。我今天是先从库尔搭一段普通号冰河列车到萨梅达，在圈途中很快再换一班 R19 列车直达提纳诺。R19 实际上就是伯莲纳列车，景观非常漂亮，会经过著名的螺旋高架桥。现在影片所看到的是冰河列车后半段，从库尔方向往萨梅达。我觉得冰河列车往圣莫里兹方向比往策马特方向景观更漂亮，更具特色哦。每经过一个小镇，就会看到尖尖的塔楼，这是当地居民的精神所在处。教堂。这一群吵闹的小朋友要下车了吗？这里有一条溪流，应该是可以泛舟，小朋友会去泛舟啊。其实我也要下车了，在这边换车，在这里。好了，再换到第4月台，我可能一路都跟这些小朋友在一起，不要同车厢就好，不然他们好吵。现在所看到的是伯莲纳景观列车，一路风景就不一样了，有高山，山上有雪，等一下还会看到湖泊，还会有螺旋桥。我觉得伯莲纳列车比冰河列车景观还要壮丽，具有特色。这种颜色呢，不是Tiffany的蓝。
得这个湖是干旱，没有什么雪。这个地方是王老城，很热了哦，都没有像我们有 7-Eleven 买个咖啡就可以走，都要坐下来。在赶时间，哪有时间坐下来呢？有没有时间坐啊？其实要怪自己不够悠闲，出来玩这么赶时间干嘛？买了 cappuccino 就走了，车子来了。这一班是到圣莫里兹，然后我在圣莫里兹再下来1个小时。依然搭伯莲纳列车，这一次会经过圣莫里兹，还会再看到螺旋大桥。准备布里斯尤桥，2分钟。大家都很兴奋，在拍桥。前面那个人在拍，从另外一头过来，他也是慢慢开。我觉得窗户打开来很舒服。开窗户可以闻到新鲜的花草香。刚刚是搭这一部车到圣莫里兹。哇，圣莫里兹湖，竟然又把羽毛衣穿起来了，因为现在14度，我
有30分钟的时间可以在这边游逛。等一下坐6:02回库尔。你看有多舒服就有多舒服，让没有什么人，我一个人又坐8个位置，真是不好意思啊。今天一整天都在坐车吧，圣伯纳列车、滨河列车，我大概搭了8、9个小时，回来时已经8点多了，但是天还没黑哦。昨天花了9个小时搭铁道列车到圣莫里兹和意大利的提拉纳，看到古典又壮丽的铁道螺旋高架桥。之后又搭伯连纳列车回到库尔。其实，除非想再看一次螺旋高架桥的美丽之外，很多人都是直接到意大利去，可以到米兰、到科莫。今天要回台湾了，从库尔出发，要到苏黎世，还有到机场。这班车是直接到苏黎世。再搭10分钟到机场。来欧洲旅行哦，在车上老是可以听到他们大人啊、小孩啊无所忌惮的，没有遵守车厢礼节，这样都当做自己的客厅这样聊天。我在日本不会这样子，在台湾也不会这样子。幸好是听不懂，不然会觉得很吵，所以我就把它当成背景声音这样。Is there have coffee? Black coffee. Black coffee. Yeah. 看那个小姐姐沿路卖咖啡啊，觉得很亲切可爱。就看她买了一杯咖啡，其实不便宜的。我们现在正在经过瓦伦湖。这条路线我是没走过，所以当初选择住库尔，然后可以搭这一条路线回苏黎世机场，是特地安排的，也是蛮期待的。昨天买的小蛋糕很好吃，是柠檬口味的。下雨了啊，好美！我喜欢他们的乡间道路，这么徜徉，这么开阔，远山，还有旁边的花草啊。只是夏天很热，冬天很冷。我应该会再来吧，而且很快哦。我想冬天来，好想念有雪的日子。现在看到的是苏黎世湖的东端，哇，这边有一个城堡。刚来买瑞士的时候是到苏黎世湖，那边是西端，比较漂亮。说真的，库尔到苏黎世走这条路线，实际上我是蛮期待的，因为可以看到苏黎世湖东边的湖。想看到走路的栈道，有，哎，沿着这个湖栈道，哦，我觉得好棒哦。哦，应该是一个城镇吧，等一下查一下。是维登斯威尔，它真的有栈道哦，非常漂亮。其实，如果做第2次更精致的旅行的话，
我现在摸了一圈了，有些地方觉得说还可以再去拜访，像这样我就对这边就去走那个沿着湖面的栈道，而且这里比较幽静。不过我好像没有看到天鹅啊，天鹅到哪里去了？我也没看到阿尔卑斯山。不知道，如果在对岸看这边来，说不定是有，因为山可能在我的背后。选择一个小镇住下来，不要再冲什么大景点了。列车经过市立市市中心时，全部地下化。啊，太熟悉这里了！我曾经一下飞机，在这边操作机台，好紧张，不会用。现在我直接就去报到出境大厅。这个就是bus station， 应该要上去，然后就出去了。我刚刚是坐铁道来的，所以是在下面，然后要出去。那我现在就搞清楚了。3号、4号月台，就搭车到苏黎世或者出去了，就要从3号、4号月台。哦，出境了，苏黎世机场。找到67，我即将回国了。今天是我旅行43天中的第42天，过程之中是怎么过的？刚刚稍微想一下，第1天的时候是在机场做直播，那时候非常忐忑，很紧张，还是勇敢的踏上旅程。反正都做最坏打算啊，就能够怎样嘛？是不是？就这样想啊，反正船到桥头自然直啊，自然会有办法出现。好，当然下飞机的时候就面对困难了啊。找到巴士是没有问题，是要票。苏黎世待了2-3天以后，机台也会操作了，各方面都会。真的就是这样，人要出来，你才知道说，哦，你会什么了，你学到什么了，你发现什么困难了，那你克服了，一关一步一步的就走出你的旅行，你就完成了旅程了。好玩吗？说实在的，也没你想象中那么好玩。它不在于说这趟旅程好不好玩在哪里，觉得说是在走自己内心的旅程，就是该出来，很想去流浪。对，我常常跟学生说，啊，老师很想去流浪，去日本，我觉得那不算流浪。我来这一趟欧洲旅行，我觉得有一点像是流浪了。出来流浪的感觉如何？很快乐，虽然很辛苦，但是觉得一切都值得。如果我不出来，我大概会跟着很多人一样在 YouTube、在 FB 上，真好呢哈！你可以出去，你好勇敢。只能会刷别人的视频，然后心中也会这样。当你自己出来了，你知道是怎么回事了，我就不会再去羡慕别人了，因为我确实自己走一遭了。那2个座位都没人。